再厉害的咳嗽也不要过度治疗，记好这一招，一大家子大大小小的咳嗽都能用。之前发过一次，很多朋友都说有用，所以今天我再讲一次，用大白话来教会大家，无论是咳嗽、咳痰，甚至咳喘，都应该怎么调理。收藏下来以后，别再花冤枉钱，吃一堆中药、西药、消炎药，你就记好这个医生都在用的降胆药，小到感冒、换季后的咳嗽、咳痰、胸闷、气喘，大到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咳喘，都可以用它来止咳平喘、祛风化痰。你记住了吗？